像这样一组快切镜头，结尾搭配一个上升音效，非常适合出标题之前的剪辑。欢迎来到今天的每日一镜，我把这条旅拍短片的开头部分做好音效设计的工程文件了。购买课程的小伙伴记得去免费领取，加上这个现在已经有18个工程文件了，学习起来非常的方便。OK， 我们来看上升停止这个音效，其中一个作用呢，就是适用于片段结束。而这个短片精妙之处就在于，在出标题之前，也就是这个快切片段结束之前呢，剪辑师搭配了一个沙子滑落手心的画面，这个画面呢就直接可以安排上升停止音效，既匹配了这个画面的拟声，也为这个片段的结束做了铺垫。再来看看短配乐，像这样场景的旅拍搭配什么短配乐呢？我的音效库里面的4号文件夹短配乐里面，我都按照使用场景归类好了27个不同使用场景的短配乐，对号入座，可以帮你节省很多时间。比如这里我们就在旅拍开场里面选一个短配乐。好，我们整体听一下这一段音效设计和音乐搭配。怎么样，还不错吧？那这一期详细的音效设计拉片分析呢，我都会更新进我的音效课程里面。现在的音效课程呢，已经有30多节了啊，非常详细的手把手教你学会音效设计。大家跟着我这套课程呢，就一定能够学好音效设计。OK， 我们下期见。